欢迎来到小五故事会，今天小五带来陈情望县原著像育婴记第97集鸟巢。外出了几日，魏无羡经受了名副其实的历练，不仅捉了妖，还抓了人，经历不可谓不丰富，故事不可谓不精彩，因此他特别满足，心情极为愉悦。一高兴便在家宴之后，第二天的修炼中进入了冥想状态，而且这一冥想就如同闭关一般，一连冥想了3天。蓝忘机看着在案启前端坐闭目的小小魏无羡，百思不得其解，不明白这么个小人儿怎么会有那么多解不开的谜团，需要他连续苦苦思索数日。3天了，年仅6岁零4个月的魏无羡不吃不喝纹丝不动坐了3天，蓝忘机不免分外担心，魏无羡还没有学习屁股，生长速度又异于常人，一顿不吃就能饿得他嗷嗷叫，一次睡眠不足就会使得他精神不振，而这一连3天的打坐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，蓝忘机实在是无法想象，也没有任何把握。但是冥想是修炼中至关重要的一环，且切不可被打扰，否则极易走火入魔，因此蓝忘机也不敢贸然唤醒魏无羡，只能是忧心忡忡的陪在一旁，密切关注魏无羡的状态，时不时的探一探人的脉，以确认小人儿健康无虞，方能略微安下心来。就这样到了第4天的午时，准备好午餐的蓝忘机刚一迈进内室，就听到魏无羡一声大喊：“蓝湛，魏婴肚肚好饿啊！魏婴，你醒了！”蓝忘机禁不住惊喜交加，忙疾步走过去，将已经爬起来的魏无羡一把抱起。“是呀，魏婴睡醒了呀。”魏婴感觉睡了好久好久，肚肚好饿好饿，魏婴要吃好多好多饭。魏无羡举着2个小胳膊缓叫道。蓝忘机定睛看了看魏无羡，发觉其双目较3天前要更为明亮，而其面色也是红润有加，心中大石顿时落了地，忍不住凑上去用力亲了亲人的小脸蛋，说道：“马上吃饭。”风扫残云般，魏无羡将所有的碗碟清扫一空，随后拍着圆鼓鼓的小肚皮说：“蓝湛，出去玩。”“洗漱换衣。”蓝忘机道。一次打坐冥想下来，魏无羡直接长到了6岁半，身上的衣服又短了半寸，雪白的胳膊腿又露了半截。蓝忘机喜滋滋的给人里里外外换上了崭新的一套，又将人好一番梳洗打扮，这才将神清气爽的小人儿带出了门。姑苏初雪之后冰封了几日，这2日略为回暖，冰雪融化，云深不知处又恢复寻常冬日的模样，草木凋零，有些萧索，但也不乏阳光灿烂，天空高远。蓝忘机牵着魏无羡往后山走去，石径两旁的参天古木落进了往日遮天蔽日繁茂的树叶，至于光秃秃的枝桠。魏无羡边走边抬头往上看，不时的念叨2句：“蓝湛，这些大树脱了衣衣会不会很冷？蓝湛，这些大树落叶的时候会不会很疼？”蓝忘机总是言简意赅的回答：“不会。”走着走着，魏无羡忽然停了下来，抬手往上一指，说道：“蓝湛，那是什么？”蓝忘机顺着魏无羡的手望上去，便看到了一棵大树顶端的枝桠间搭建着一个庞大的鸟巢。于是他回道：“是鸟巢？鸟巢？那有鸟儿住在里面吗？”魏无羡问道。“应该有。”蓝忘机道。魏无羡道：“魏婴想上去看看。”蓝忘机：“我带你去。”说罢便弯腰去抱魏无羡，却见这人往后退了退，避开了他。随后见人说道：“魏婴会爬树，魏婴想自己去，这树太高，不安全。”蓝忘机当即回绝：“魏婴可以。”魏无羡坚定地说。蓝忘机直起腰来，垂目看着魏无羡，说道：“你确定？”“很确定。”魏无羡头一点，回应的不容置疑。魏婴不是普通的小孩，遇见尚且自如，更遑论翻墙爬树。再说有我蓝忘机在树下时刻准备着，还能摔到这小东西不成？蓝忘机心念急转之间，也就不再犹豫，说道：“你去。”“好耶！”魏无羡高兴的大叫着蹦了起来，几步跑到树下，下腰屈腿撅臀，双臂一抬，
双脚一蹬就上了树。那树的树干极为粗壮，魏无羡虽然四肢短小，但双手双脚都极容易着力，再加上他本身不缺力气，攀爬起来也就毫不费力，所以他爬得极快，须臾间就窜到了约4丈高的地方，离那鸟巢不过咫尺之遥。蓝忘机目送着魏无羡急速往上，就想着这时若是有一只猴子在一旁避视，魏无羡也未必会输，便禁不住表情轻松起来，不由自主地想到了前世在云梦的树下接住魏无羡的情形，眉眼瞬时带上了些微笑意。那树上的魏无羡爬得兴起，见着头顶上黑压压的一大棚树枝干草，伸手可触，不禁愈加的兴奋。他又往上爬了爬，靠近了鸟巢的入口，伸长了脖子，瞪大了双眸，小心翼翼地往里看。